钣金加工是现今零件制造中最具成本效益的成型工艺，广泛运用到航空航太、汽车交通、医疗仪器外壳、居家生活用品，因有着成型简单及成本较低的优势。如何标准化生产流程，加速落地，成为钣金设计最迫切的挑战。CATIA V5 Sheet Metal Design 创程式钣金设计，提供丰富钣金特征，例如挖孔可直接套用在 CAD 图档上，协助您的产品标准化，实现快速创建钣金零件。在 CAD 绘制后，CATIA 基于基准面的展开方式，面对复杂特征也能一键完美应对，排除了手动计算展开零件的困扰，甚至2D 钣金工程图出图也都可在 CATIA V5 完成，让您在制造上无缝接轨的生产。立即入手 CATIA V5 钣金设计，协助您的工作伙伴赋能转型。